磕成这样子，奶奶也磕，宁宁也磕，2个人磕，好了吗？哎呀，我好可怜。这是前2天舅公家里摘的，他们家门口有一只柚子树，我们把它做成柚子茶啊。这就是那核比较多啦，肉不是很好吃，但是做柚子茶的话还是很好喝的。来，你来帮忙吗？啊，好，那你拿去吧。好重啊！妈妈，是不是该放盐了？对呀，你怎么知道呀？在我那个思维里有生活中的数学，我看来的。哦，生活中的数学是吗？哦，倒一点，这样洗得干净一点，对不对？对。抹了。妈妈来抹好了啊。很伤手的。起来。没事，等它擦一下就好了。哎呦，这咳的蛮厉害了。哎呀，有点难过，这不平的地方。妈妈，这个皮也可以吃吗？对，这个皮很好的，泡茶喝，很好的。哎呀，这个水滴到我脸了，它会喷出来啊。这个柚子，妈妈，这个柚子皮好香。对呀，特别香。用这个来泡茶的话，就更香了。给我处理药。哎呦！哎，这肉还行哦，还有点红的。这籽真的超级多，无敌多。哇，你看这一排都是籽。尝一下味道，这里尝吧，在这2次切一下。酸酸的、甜甜的，很好吃。很好吃啊！好，你来处理这个肉，我来把这个皮再处理一下。肉剥好之后放在这里就好了啊。还要把这个籽也处理干净啊。好。妈妈给你这样。哎，没事，你吃吧。妈妈，这个皮还要吗？这个不需要了。为什么？这个比较苦，不过我们以前做过一次啊，煮肉吃要泡好久，泡的不苦了之后再煮肉吃。妈妈，我全部剥好了。好的，我这个也快弄好了。来，把这个再剥的小一点。好。哎呦，这个太麻烦了，不好弄。我可能是打的啦。哦，干嘛了你啊，强盗？他看着吃的了。给他拿吧。好，拿一个小的。不知道挑哪个啦？他分不清了，多的他都分不清了。这刚好的。有没有发现弟弟吃起来特别香？有啊。这个是给的那个男的。又要抢了。这个人呢？小强盗。哎，不知道拿哪一颗了啊？啊，拿到啦！啊！是吧？都觉得这个人呢。多一个，我还没吃过嘞。这么少？
好了，我这去焯一下水。我这个已经好了，可以的。差不多了。我手去洗一下。肉先拿掉。奶奶包的饺子好吃吧？好吃。吃啊。这馅好多水哦。看。这方向，哎呦，有点跟不上节奏了。哎呦，自己推了。哦，自己推着走好啊。那，自推嘞。你的药有没有吃了？吃了。吃了。那这个等下也可以泡一点啊。太浪费了。来，来喝一点啊！你们一人一杯。来，妈妈等一下。来。有色还是传染的？啊，一个可跟那个，小心烫啊，有一点点苦啊。你不能躺下去吃。甜不甜？甜是甜的，但是有点苦啊。对，这个有一点点苦的啊。等你们吃完药，然后这个也喝一点，来感冒会好得快一点啊。咳嗽太难受了啊。